大家好，我是虞美人，我是蔡尚宪，我是许志豪。想听更多好歌吗？想看更多影片吗？赶快追踪红人榜的脸书、IG 还有 YouTube 频道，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为什么他们认为我们这样讲，人家就会定？因为你有号召力啊，有号召力。我们有号召力哈，我不这么认为，不然你证明给我看。赶快证明！证明一下啦，订阅起来啊！赶快订啦！主题赛高分歌曲挑战赛，卫冕者双双挑战自我极限。我今天要挑战我以往都没有挑战过的老舍，而且是我自己写词的。今嘛，我讲互恁听，一路行到这，我跳过做这声。我选了这首经典老歌，去把它创新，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因为这一首歌，我很喜欢它的旋律。也是将阮的命运交予天来决定。这一首歌的真假转音来为我自己加分一下。去超强黑马来踢馆。家己不望我在无的平安无行行。异乡啊，总有坎坷路行。挑战者实力坚强，宝座即将换人啦！欢迎收看《超级红人榜，我是虞美人。我是蔡尚宪，我是许志豪。有够老练的啦！哎呀，哇，今日人那是多，听起来你的尖叫声就知影了，哎呦！绝对有大代志要发生了。安尼有啦真正哦，就是咱的医护人员擂台赛最后一周啦！哈，咱的刘一珍，哇，绕加油团哦，安尼对高雄，甲全部请来台北为伊加油。所以讲，这些拢捌去有刘一珍注写过，对不对？有注写过的请野手啊，就这人的。哎呦，你敢看这个人气，有的怎样讲？今天这第10周非常的精彩。但是经过了这个医护人员擂台赛之后呢，当然也是大家非常期待的，就是我们的一家人擂台赛了啊！对，赶快报名。是，今天有主题，今天的主题就是高分歌曲挑战赛。啊，是谁？他曾经得过的高分，还是在我们节目曾经拿过高分的歌曲？都可以，因为他可能过去他有去外面比赛过啊，觉得这首歌他非常有把握，可以充分展现他自己的优势。这条歌就提出来比赛，谁能抢下高分，获得胜利？比赛进行咱先来介绍评审团，头一位是陈子红老师、许常德老师、陈建伟老师、吴浩哲老师。刷来是红人榜青春组卫冕者林雅婷，宝座候选人叶正山，偶像组上周平手暂时卡关。我们有大来宾要来喽！哦，这里大来宾跟咱就学的，嘿啊，大家绝对不陌生，伊就是咱的甜美女神吴胜美。哎呦，人杰好，又带来新的作品，宪哥好，豪哥好，大家好，好，刚他登来熬掏出嘞，对吧？对好，先拿我的新专辑啊，是这个美丽的女人，就是要献给我们美人姐，哎这呀，是实至名归。恭喜恭喜！人伊这张真正叫美丽的女人，真的啦，真的。哦，你讲以为你下来呀？对啊，你把布啦，美丽的女人，简称美人啊，真的。想给你下来啦，恭敬进来啦，这条歌有来，也是在红人榜看我长大的评审老师其中一位。江志峰老师哦，因为他知道我结婚，然后就说他要送我一首歌曲，就是《美丽的女人》，然后老师还出资拍 MV 这样子。红人榜是我的娘家嘛，所以就可以讲多一点。像这张专辑呢，它的制作成本真的比 CD 高很多。这张不是 CD 哦，是 USB 哦，还可以用的，还可以用，就是可以放在电脑里面储存音乐。然后如果喜欢森美的歌，就可以把所有的音乐都灌在里面。有啦，对。对呀，哇，就还不错。然后里面的娃娃也是我们自己画的，是，哎，好贴心哦。然后我们是没有盈利的，所以一张200块，我就再捐100块出去。哇！然后之前我已经先上个月捐了5万块出去，就是我有卖到500张，这样就500张，对，善的循环呐，对不对哈？也因为做很多的爱心啊，所以嘛就给谢谢希望带动这个好的一个循环，对不对？哈，哎呀，那我想请问一下啊，你怎么
平常看起来很累，可是精神好像又我今天除了带一个月弄得空中飞人，可是我现在大概2周在台湾一下，然后2周就在国外。我今天除了带我的美丽的女人这张单曲之外，我还带来一个法宝，就是因为像我这样常出国，英国跟台湾就差了7小时，然后我就作息不正常，常常就是气色不好，然后我今天带来法宝会分享给美人姐，噔噔，就是这一款9X 益生菌。它最近呢刚荣获世界品质大奖，然后它可以帮助我们消化，促进新陈代谢，然后调整体质。最重要的是，它添加了益生质，还有我们的后生元。这个有这2个加成了以后，那个好菌就会在我们的身体里面不断的产生。现在市面上真的很多益生菌呢，有的时候真的不知道该怎么选比较好。我跟你讲，哥，你就不用担心了，我也帮你们找到很好的东西，就是这一款9X 益生菌，里面有9大严选益生菌，所以呢，你只要1包就可以搞定所有的需求。而且呢，你看哦，它又轻又小，方便携带方便，然后呢又好入口。别来讲看买不？餐前餐后都可以使用啦。对，一混就有而且它好香哦，混就以为丁丁啊呢。一个它把养乐多变成粉状啊，那你有看到？就很像在喝养乐多，一家大小都可以吃，因为它可以帮助我们促进消化道的这个机能。是，然后呢，像我们有时候压力大，有没有？就会睡不好啦，然后没孙啊，不就是嗲嗲加外食。我跟你讲，像瓜哥很喜欢哦。前几天去打歌，我看到哇，变了一个人，演艺圈现在超有活力的，大家用假贺到修博。对，现在网络上真的是非常盛行，然后市面上卖的非常好。那为了要这个给大家吃到正版的，那希望大家就是可以去官网，还有电话打电话询问。现场来的哈，来接送我的，一人1包呢好。哎呦，耶！我拄则有试食，我才加工上，因为味袂歹。真的，就刚才养乐多。我身为学姐，我还是要说一下，因为我们的红人榜选手呢实在太辛苦了，所以呢，今天如果得到最高分的，就有这个9X 益生菌。我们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可以对，所以我们超级红人榜的粉丝朋友们，也在电视机前面的人，请来这个我们的脸书粉丝专页留言，也有机会，也有机会抽一样也是抽3盒啊。OK， 就要来唱美丽的女人。对，吃了9X 益生菌之后，就变成美丽的女人。耶！哎呀，好，掌声欢迎森美，谢谢。挑战者高手来袭，偶像族挑战者歌声独特。听你唱这个歌啊，会有一种期待感。青春族挑战者热血摇滚。在舞台上那个表现是我真的很喜欢，因为太自在。挑战者强势来袭，宝座引爆大变动。我将所有感情寄托这一切，我来白白付出，无路通摕。爱情茫无怨叹无后悔，偏偏心事定定心悲悲。你爱我迄一秒，停伫这天地，原来分袂风吹，才知是假。挂伫嘴边的山盟海誓，可比流星钻眼的美丽。虽然稀微，也相思过，何时搁有在迷茫心底？藏伫天边的白插讲话，看
成彩虹亲像无底体，只有目睭轻轻落，拨开目屎，再现女人的美丽。陈美，偶像组的卡位赛卡关啊！哎，有请平手的2位谢依玉、萧承佑。哎呦，欢迎2位。大家好，我是来自桃园平镇的萧承佑。大家好，我是来自高雄的谢玉 Seven。那我们先问一下承佑，好好不好？好，听说已经开始有一点观众反应了哈，对你的表情哈，对，给你很多的建议。他们看到我唱歌的时候，常常就是闭着眼睛啊，要不然就是会耸肩这样。他们就觉得啊，我听你唱歌，我看你耸肩，我会出戏这样。那是你的特色，谁敢叫费玉清把脖子放下来唱歌？就是嘛，对，谁敢叫他站直唱歌？对啊，是不是哈？而且你的特色了。啊，你准备哪一首？带来的是陈英杰陈姐的《秀宝喜棍的名》。哦，对，因为这首歌比较难的部分就是情感的部分。对，那我希望说用我这个歌迷，然后用旁观者的角度，然后去诠释这首歌。好，阿 C V 嘞，我这次要挑战有史以来我都没有试过的 rap，哎而且是我自己填了一小段，就是我这以来比赛一直想说的一些话，这样。然后我希望这首歌可以让大家有一个新鲜的版本。哪一首歌来创新？我用江蕙老师的《秀北的海话》。哎，老歌蛮有新意的，对，是老歌哎哈。好，全力以赴，好不好？好。为什么呢？因为今天来的这个对手，你们危险了。哦，今天的刺客来自马来西亚，他曾经参加过《森林之王》，获得庾澄庆、徐佳莹、徐若瑄一致的肯定。掌声的欢迎小猴子邝泽东来挑战。小猴子。维仁姐好，豪哥好，宪哥好，各位老师大家好。为什么会有一个小猴子的绰号呢？对啊，小猴子是我在那个其他比赛的那个选的一个代表性的动物。对，你怎么选猴子呢？为什么？因为我从小到大很喜欢孙悟空、齐天大圣这个角色。对，对，然后想说就是他取经之路就是我追寻音乐之路，这样子。哇，要过81个难关呢，对不对？哈，是。你在马来西亚，家里是住马来西亚的哪里？怡保的地方。怡保你应该去过，对不对？对。哈呀，倒菜米有够好吃，糯米嘛有够好吃。有没有带来啊？有没有带来？没有，不能带来，不能带啊。那你来台湾多久了？应该第7年有了。来读书嘛？对，这几年都在参加比赛这样子。哦，因为在马来西亚长大的小孩，其实他们的这个语言的天分、语言的能力啊，是展现的跟其他地方不一样。啊，你会几种？我会马来语会一点点，然后英文也会一点点，然后粤语会一点点。听他说会这几种语言，我替他担心，他没有讲到福建呢。从小就是会听，然后我不会讲。对。我们要唱台语歌哦。对。今天你要唱什么歌？上火烈瓜，萧煌奇老师。哦，为什么会选这首？这首歌我想送给我妈妈，因为我从小不是很会表达，然后我就趁这个机会，然后有这么一个舞台，可以用一首歌来感谢她。对，就是。那你当初来台湾的时候，妈妈、爸爸有没有在马来西亚送你去机场？他们是送我到一个搭巴士的地方，我搭巴士在自己，然后在巴士站的时候，我妈妈就在那边眼睛湿湿这样子。对，舍不得啦，因为毕竟是出国出外打拼，对不对？呀，今天是要带来这首《上好烈瓜》，然后陈英杰老师的《秀不喜我的名》，我的名啊，秀北的海花。好，来，掌声欢迎三位。
是在变化，咱过着各人的生活。船上彼暗你无住伫楼骹，你的枕头已经拍过搁拍，听就算在休热，一声一声你的名。天像袂忧酸甲，上亲的人想无用作伴，你受袂的鸟食，不知大梦的山野踮伫遐，写予你的歌，挂念不敢讲出声，写写句句做你打拼，做你去对望，望你袂喜欢，我心袂顶答，打苍做事。实在着心内轻松，送予你的歌，歌词藏嘴内底夹，家己不望无在无的平安无行遐，遐过思你的衫，衫人手中的你紧一卡。一领，风掠过头鬃，看着的歌。很喜欢你的声音。也希望可以看到你更多在台语歌上面的表现。听你唱这个歌啊，会有一种期待感。邝泽东大获好评，萧承佑、谢依玉陷入苦战。我觉得我要跟这个舞台说再见了。我觉得他很棒。强敌来袭，两人搬出经典老歌，全力应战。我头看往事的花，寂寞是几命。你要的情景浮在眼前。偶像组大战，最终谁能留在舞台？冲下，冲下！世事变化，思念是为安怎？现在情意在人伴，心事犹原为你弹。我头看往事的花，寂寞是几命。无无青春。出的生命，风吹冷，像梦一段，声声唱出心痛，唱到今夜，脚手嘛是孤单，行过青春最后的注定，阮一生受尽折磨，情海袂当靠岸。只有看破，较苦受命。明知情义在人伴，心事犹原为你弹。我头看往事的花，
搁无是阮的命。谢谢肖承佑。接下来谢依玉带来的歌曲是《秀北的海花》。谢谢 s e v e r 我们请子鸿老师为我们做讲评。承佑老师好。承佑，对了，你今天一讲，我就注意你一直在耸肩哦，那也是你的风格啊。但我觉得承佑有一点很好的是唱歌很有自己的风格。谢谢老师。但你这个歌并没有太多的展技，或者说飙高音或怎么样，但整体来说，我觉得给他听起来会觉得，哎，是一个有程度的唱法，我觉得很好。谢谢老师。因为你唱完一遍歌的时候，我就想，哎，你不是说要有新的感觉嘛？哦，就来一个 rap， 啊，我觉得很不错，就是这样的歌加了一个 rap 啊，我觉得是蛮有新意的。只是说你在唱 rap 的时候 ，rap 跟那个节奏啊，其实那个相对的关系是非常重要，而不是把它念完而已。这个其实是还蛮有学问的，这个部分可能也要再加强一下。好，谢谢。谢谢老师。谢谢建伟老师跟我们做讲评。好，我先说东东，可以听得出来你的气声的运用跟你共鸣的位置其实是有西洋音乐的这个色彩蛮偏重的。那在唱台语歌来讲，相对在台语的quick call上面会没有办法那么好掌握。可是我觉得你也是找到了一个自己的特色，因为整体听下来觉得诚恳感还是很够的，所以你用你的技巧去做到在台语歌上面有另外一种面貌。我觉得我很喜欢你的声音，也希望可以看到你更多在台语歌上面的表现。谢谢老师，谢谢。抑郁，我觉得你是一个很熟悉这个舞台，也很了解你的观众的一个歌手。我觉得像刚刚在 rap 的地方，我跟老师的看法一样。一开始我会觉得，哎，节奏跟这个 rap 上面是不是能有什么好的设计啊，或是更新的嘻哈的一些元素的创意在里面？但我觉得后来听你念完，我觉得其实你的选择才是对的，因为这样的歌曲听的人是在什么样的期待，你很清楚，你不会把它弄得太复杂。所以我觉得你在这方面的创作，我是非常非常认同，也给很高的分数。那当然，其他唱歌的地方，这毋庸置疑了。你对于这种歌曲的掌握度是非常高的，所以我觉得你的表现也很棒。谢谢老师。谢谢。好，接下来我们请许常德老师为我们做讲评。泽东老师好。好，就是知道你的身份以后呢，再听你唱这个歌啊，会有一种期待感。那期待没有那么多我们共同的熟悉的框架里面的另外一种表现。然后一开始唱歌就是会让我会试着不要看歌词听你唱歌，但是会听到某个程度还是要看一下歌词，就是咬字其实可以更好一点，这样我们入你这个歌的氛围就会更顺畅。明白。然后陈佑老师好。就是刚才子鸿老师不是讲说是一个比较好的程度的唱法吗？啊，我告诉你，我的看法，如果这句我认同的原因在于就是说，其实你已经有一点在教学啊，就把这首歌当作要给学生的一个范本，你有找一些重点式的一些范本的方式唱给大家听，已经不像是在诠释一首这样的歌，我觉得啊，所以这个融合，我觉得。可能你们3个人啊，今天唱歌哦，它的这个完整性布局的完整性是比较完整的，就是我会很清楚你会把重点放在哪里，你想要给我什么样的感觉啊？像刚才那个泽东，你给我的感觉就是一个很新鲜的新鲜人进入到一个新的城市，他介绍给我们看这个城市的感觉啊。好，东东的成绩，评审请下分数。来自马来西亚在台湾追梦的邝泽东，东东第一次挑战的成绩，我的天啊！这个24.2分。OK， 来，目前是我们的宝座候选人，今天演唱他的偶像陈英杰老师的歌曲《肖承佑》，评审请下分数，加油！肖承佑，再来，冲一下！24.1分，还是高分啊！但是小老师，来换个位置，小老师来给我家，好像已经坐过宝座
第4次的谢意玉，评审请下分数。谢意玉，青春组热血摇滚炸裂舞台。向啊，总有坎坷路行。在舞台上那个表现是我真的很喜欢，因为太自在。今天弹电吉他那个选手，我真的觉得他很厉害。面对挑战，林雅婷以柔克刚，把该有的实力拿出来应对这个挑战。也是将阮的命运交予天来决定。其实雅婷这个歌唱得蛮好，刚刚听你在唱是有进去这个歌里头。挑战者气势惊人，林雅婷能守住吗？哎，24分。评审请下分数。谢意玉，哎呀，24点多少？24.1分，还好。先请东东来到这个位置，太好看了哦，恐怖。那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请先回去休息。谢谢两位，谢谢。加油呢！哈，恭喜东东，登上我们的红人榜宝座，恭喜！恭喜哦！恭喜邝泽东，东东闯入了第1关，成为我们新的卫冕者。来了一个黑马，对我还有对这部戏来说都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威胁。对下一次的平手战，对我来说，好好把歌唱好就好。希望我们都加油啦，就是尽力啦，这样。然后无论谁留啊，还是谁走，就是未来继续加油。成绩揭晓的时候，那个整个场是很混乱的，所以我就是脑袋一片空白。我是比较佛系的人，然后我就想要说，就顺其自然，就把歌唱好，一切自然会好。青春组的卡位赛，有请卫冕者听啊林雅婷，宝座候选人叶正山，欢迎两位。大家好，我来自屏东的叶正山大山。大家好，我是来自台东的听啊林雅婷。大山今天选了一个说音域高达15度的高难度的歌曲，是哇，哪一首？甘愿为你孤单。这首歌吼，嘛是有发生足好笑的一件代志。你讲。迄阵拄出来比赛的时阵无，紧张到要死啊！心脏跳到够紧的。阮母啊呢，就讲我有心脏病的药你要食看卖无？食一个总拢跳伤慢，结果根本就吹袂起哩。想当然成绩就无好啊。哇，你有够敢的，你母的心脏病药你敢摕来我食？千万不要模仿哦，好，不然待会我们会问急诊科医师哦。哎呦。等下有医师要来，等下有医生啊！哦 ，OK， 所以你该被算几得？对。啊，阿丁啊，你要跟大家呼吁的是，也是跟药有关系吗？就是那个各位姐妹们，那个月子一定要做好，不然会留下后患。哎呦，怎么说呢？因为你只要下雨，我就会偏头痛，很准哦。这跟坐月子有什么关系？因为老人家说月子没有做好啊，要偷洗头啊那种，我就是这样。而且我在坐月子当中，我还有吃冰块啊，凌晨还要骑车去买麦当劳的。重点来了，我那时候还对不起，也不能说对不起啊，还对得起公卖局。你那个时候还是开了，还是要对得起公卖局啊，因为医生说我的那个缺血缺得很严重。那时候后来我就想说那我一天去喝1杯红酒就好了。怎么知道喝到一半的时候，我看怎么没有了喝完1瓶了。如果月子没有做好没有关系，那我们再生一个这样。补回来，再把它调回来。对。所以你生第2个之后有调回来吗？还是没有啊。还是没有啊，没办法，可能要再生一个，是不是啊？那你今天要唱什么高难度的歌曲？二姐江蕙的《右手》。为什么选这首？我感觉这首歌就是唱出那种有一种爱叫做放手，虽然是放手，可是还是对你的感情没有不爱你，也希望祝福你好好的，这样，然后在他的情感，我觉得我蛮有把握的，还有他的拍子，我很喜欢这个曲风。好，这礼拜的刺客他是开过个人演唱会的，歌唱比赛获得冠军的头衔，掌声的欢迎阿怂陈宏文。
大家好，我叫阿松，我是陈宏文，然后欢迎大家，各位用心大家好。谁那叫阿松？较早细汉时阵无，我们请那个撑头啊，搞迄个吊嘎，要去那种人家那种流水席啊。啊，比如说，啊，还有迄个交朋友去踅街无？啊，我们请个做引导，像志豪哥啊，是唱线歌在引导。啊，我们请枕头啊，啊，排汗衫、篮球裤啊。啊，你今日算好，阮这无民主吼。就民主的啦。重要的，很重要的，重要的，他才要把鞋子穿上啊。对，所以这个名字是我的二姐取的。哦，是。就变你的外号了。对，阿松。一开始嘛无介意啦，因为我去驻唱餐厅唱歌的时阵无咯。头去讲，啊，你叫阿松。啊，咱唱歌敢袂好听？讲大家我唱你听。啊，松水啊，松水。对啊，你叫改民生呢？我讲无，我把英文。民生，我讲阿松靠迄个记忆点。阿松靠记忆点。而且阿松是我主持节目10几年，第一届看到挑战者几只坐涂骹，头先伊一只坐遐休困，伊坐遐休困。安尼哦，啊你若坐涂骹无伊啊哟，啊伊才爬起来，就自在啦，很随和的人呢，就是自在。随时可以席地而坐，对不对？哈，啊，今日要唱迄个高分的、迄个高难度的歌，你准备倒一个？新买再回啦。为什么被选伍佰老师？因为伍佰是我的偶像。对我那时候去那个演唱会，看到他，啊爷老歌无，那个规身古拢是，啊爷现场可以喊一喊，我就哦 man， 然后又看他背一把金色吉他，然后弹吉他很投入啊，我就觉得。好，这就是我一辈子要追随的男人。然后我觉得这首歌又有那种异乡打拼的感觉。反正那你的个性我也变什么安慰啦，无论成绩安怎你拢欢喜嘛。哎呀，好啦，好，啊，无你就凊彩唱，好不好？别当凊彩唱啦。哎，开过演唱会呢。你个人的专场啊？哦，有。爱交钱无？票爱有钱，爱付钱哦。啊，你一张票偌济？650是我的生日，6月5号。哦，我是讲我用650。安尼你通我卖700几咧，我800几，我820，啊，我720啦，720。啊，安尼你足俗诶，你300几块啊？谈。好啦，欢喜就好哈。啊，你今日好好表现哈。好，啊，就安尼好，来。好来。上的船的声已经响起，对你有缘情意，停止要来离开。心爱的，不敢看你自离离，你我不在的日子，你着保重自己。成功的是，最后的船的声又在响起，求我不敢来离开，手牵着心爱的，再会啊！成功的是，最后的
船的声又在响起，犹我不敢来离开，手牵着心爱的，再会啦。谢谢，谢谢陈宏文。接下来叶振珊带来的歌曲是《甘愿为你孤单》。急诊 Q&A， 请问肚子被剖开还可以吵架吗？有一次2派人马就是刀光剑影的，对，结果送来了3个很严重的，因为他们肚子全部都受伤，有肠子跑出来，听了都觉得很可怕。送进来之后，两边还在吵架，肠子在外面还可以吵架，就还没哦，就还没，对啊。敢讲心袂痛，心内想念你的人是我，想着你的影，我心内唱倒歌，伤心是我的命。你念念要离开，敢讲拢不知。心内疼惜你的人是我，过去的恋情当作一场梦，心内有你有我。我甘愿为你孤单。我痴情袂来变卦，千个莫讲袂煞，我身边无人来作伴，过去恋梦一切拢是运命。我甘愿为你孤单，我寂寞为你拖磨，请你原谅我，无人会当了解我，只有思念陪着我。请你原谅我，无人会当了解我，怨叹过去的无奈。谢谢叶振珊。接下来林雅婷带来的歌曲是《右手》。你敢知影心要飞，目屎吞落去，感觉有我空虚。你敢知影阮规暗，刚刚困袂去，
心内较想也是你，你敢知影这是人我想的就是你，明明知影放你去，就会永远失去你，也是将阮的命运交予天来决定。一定爱好好保重，一定爱幸福，嘛爱快乐。虽然分开是这艰苦，但是咱两人有约束，无论安怎会提着，我会用真心甲你祝福，我的未来你该烦恼，我的心情。照顾我的未来，你别烦恼。好，我们首先请吴浩哲老师。阿松，老师你好，看你伫舞台顶悬足自在的。你让我想到我少年的时阵吼，我去拍不听我爸唱歌的时候，迄个感觉，动作啊各方面，舞台上的表现各方面都很像伍佰。但是呢，你唱歌的时候无生气，你揪入来。应该是要更放开自己去唱这首歌。所以你的声音如果说可以再更自然一点，我就会更棒。谢老师。婷啊，老师好。你还是很稳的，尤其我觉得选这首歌选的真的很好。因为其实我有时候之前听你唱歌的时候，会觉得说你在副歌的部分有时候会没有那么放得开，就张力比较没有那么大。但是我觉得你选哲宏老师这首歌，它是比较自己跟自己对话的感觉的一首歌曲。然后我觉得你用这样的表现，很内心，它的张力可能不是这么大，但是自己对跟自己讲话的时候，其实那个张力是自己对自己交代的感觉。然后我觉得你这个感觉，我就唱得很内心，很棒的一个表现。这首歌我给你蛮高的评价了。谢谢老师，谢谢。接下来我们请阿德老师为我们做讲评。红文嘛，对不对？嘿嘿。好，我告诉你，我对你的感觉哦，就是你是我看到来这边的选手里面哦最卡的自在人，一路要表现自在，但是就是卡在500里。哦，对不对？我头一届上电视啊。啊，你现在就是他决定上这个舞台要做怎样的人，设定好。好，要当伍佰的那个超级粉丝也可以，要做自己也可以，但一定要确定。没问题。第二个是大山老师啊，我觉得这首歌尤其是副歌，我甘愿为你孤单，我痴情未来变卦，这2句要唱得好，你这首歌才会成立。哦，你不能顺把这个句子唱上去，因为这个地方就是给你超级武器呢，你一按下去就有超能力耶，而且这个超能力的方法是你这样想得到，你就做得到。这个歌这个部分一定要得分，我觉得这个地方就唱得太顺，好，回去再想一想啊。子宏老师，请讲评。其实雅婷这个歌唱得蛮好的，对，那这歌其实是一个很内心的歌嘛，哈，那你。因为每个人对这样子的情境的自己的感受其实是不一样，所以没有一个标准是这样。但我刚刚听你在唱是有进去这个歌里头，这个歌唱得还不错。谢谢老师。大山，老师啊。对，大山，其实你唱歌有一个你自己的风格，我觉得非常好。对，那我只是觉得今天感觉上有点包袱了。好，上次来的时候是完全没有包袱，就是反正我就是来玩。今天感觉没那么好玩了，好，就觉得好像要。盯一下这样子，反而有些时候，当然不是说上台大家放松就是摆烂，不是，还是盯。可是那个盯的程度你自己要拿捏，有时候太多的时候反而会影响到你的演出。那今天你唱歌没有问题，可是感觉就是没有上次那么享受这样。先讲哈，因为我们今天有送一个9X 的益生菌，所以今仔日哈上关分的迄人，会使一个人提3啊。哎呦，对，目前上关分的是咱的东24.2分，是的。啊，若是这周有出现24.3分，啊，就迄个人对伊的啊，啊，无就是东的呀。好，来，我们先看一下哈，650哈，今天的成绩，评审请下分数。阿松陈宏文，第
挑战红人榜的成绩来到了24分。接下来看顶礼拜头一遍的得到宝座候选人的大三哥，这礼拜名次会不会有变动？评审请下分数。大三哥叶正山今天的成绩来到了23.9，一点点嘛。哇，哪个这去你？来看马雅姐，阿婷奥新姐，评审请下分数。阿婷奥加油！医护擂台赛第10周，急诊钢铁侠魏志伟深情演唱。我平常都急救别人，今天也是本着希望老师们能够来急救我的声音，好来参赛这样子，所以当然也会希望有一个好成绩。光线渐渐照入无开灯的窗。那我觉得我必须要拿出我的抗压性，就是要把这一首歌好好的诠释。刘依霖关键一战全力以赴。要拼我们第1届医护人员擂台组，评审请下分数，加油！挑战者超高分，擂台组即将换人啦！评审请下分数，阿婷奥加油！阿婷奥林雅婷，来，还有再来24.3分得到益生菌了。9X 益生菌，你也呀！热烈掌声，先谢谢我们的大三哥，好不好？谢谢，恭喜2位，能上我们的红人榜宝座，有屁哦！谢谢老师，恭喜阿婷奥林雅婷顺利闯进了第16关，也恭喜我们的阿松洪文，我是 Danny 拉嘎哥，顺利成为我们宝座候选人。谢谢我的歌唱的老师，一直支持我们，叫我们来比赛。我本来是想说，上来玩1集就好了，结果还有入围，那就再继续唱，这样有多唱了1首歌，已经算不错了。惊到要死，但是我很开心呐，因为这是电吉他的挑战真的是太难，所以有种心中的石头放下来的感觉。挑战者的歌声，我觉得他就是蛮厉害的，可是还是他的电吉他比较吸引我啦。来了，上尾一个礼拜的医护人员擂台赛，第10周了，你开始进行，那么来好好预告一下，接下来是我们的一家人擂台赛，赶紧来报名，你有机会徛这个舞台，好我唱歌，有机会摕到1万块的奖金。今晚就来欢迎咱的女主角，好，我们的医生姐刘依霖，尖叫声！Hello， 大家好，我来自高雄耳鼻喉科的护理师刘依霖、刘一珍，谢谢。一珍姐的这个网络点阅率非常高，已经快20万，破20了，对不对？好厉害哦！对你的工作生活有受到影响吗？就是其实会有很多的朋友会来到诊所帮我加油打气啊，就是不管是患者或是认识或是不认识的朋友，都偶尔会跑了1、2个进来，知道吗？然后我就问他说：“你要挂号哦？不，我来看刘一珍呢。你要加油哦。”没有，然后他就走了。不然都叫打开戏时就讲这周拢住过下对啊，基本上1半以上，很可爱。对，这么多乡亲来对，今天很多的我的朋友，然后我的家人，然后还有我的很多的亲朋好友，从大老远，从屏东，从高雄，就是早上很早，然后就一路这样子，就是坐游览车，然后来到这边这样子。谢谢。那应该这样讲说，其实这个一珍姐在比赛的期间呢，其实爸爸是生病的，对不对啊？好，对。所以其实他也是一方面还要照顾爸爸，二方面又觉得说，这也是他可以努力的让父亲开心的事情。那其实今天很开心妈妈能够来到现场啦。妈妈挥个手好不好？妈妈辛苦啊！刘妈妈。哦，你看妈妈现在做港的呢。哇！所以他今天他现在去菜市场，他就说刘医生，我跟你讲哦，我在菜市场比你刘依霖哥还矮。是。那今天很多人都可以来到现场，就唯独爸爸不可以来到现场。那因为我觉得爸爸在大概这个半年之内，
就是身体发生一个很重大的变化，原本很健康的身体，突然间就是卧床就没有办法起来，这样子，让我顿时之间我觉得必须要争取一点时间，好去做一些阶段性的任务。那所以我觉得，哎，刚好就有这个医护组的擂台赛，那我就来冲。在比赛过程当中，其实有2度医院发通知，就是病危通知单。那所以我一直在觉得我很怕我来不及。虽然爸爸没有来到现场，那其实爸爸有一首很爱的歌曲，好，那我希望我现在可以唱给他听。将我满腹的愁绪，寄流七团送予你。虽然我离开千里远，但是我的心是永远陪伴你身边。谢谢。我不知道这一珍姐，因为她知道这首歌就是要给爸爸的歌曲，我觉得唱起来就像她自己的歌，而且真的是满满的感动在里头。很棒，很棒。好，谢谢。那我们今天最后一轮了，也是有一位医生来，对不对？来咯，这位是急诊科的医生，急诊室的医生啊。他呢在医院的第一线呢拯救过无数的生命，而且呢他也在很多的节目上面呢可以看到他的这个表现。各位掌声来欢迎急诊钢铁人魏志伟。大家好，那我是台中吴奇同总医院的急诊部主任魏志伟。魏医师为了让大众更认识急诊或相关医学常识，上遍各大节目、演讲，甚至出书来宣传。因为我们哈姆立克法又叫做腹部压挤法，对，肚脐上缘我们大概是一个拳头的大小，我们一定要让它是可以靠着你的，然后你再抱住它，然后往后往上的力道。又往后又往上，对，所以是有点这样掏的一个状态。没错。想跟大家说，急诊室为什么病人会多？最主要还是因为我们台湾制度的关系，因为我们不是24小时你都能够找到医师能够帮你处理你所有的问题。你今天如果是发生在假日夜间，你可能还是需要到急诊来，由我们来帮你做一些处置。急诊就是一个24小时，只要大家有需要我们，你有医疗的需求，大家只要想到我们其实都可以帮你们这样。这次挑战红人榜带来急诊的甘苦谈，重要的是要替医护人员发声。但是我也有自己打一些强心针，就是我需要给自己一点勇气，就像我遇到病人需要急救的时候，我会勇敢站出来一样。那这次有机会能够帮我们的医疗发声，我应该提起勇气，接受这一次的挑战。各位老师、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来自于台中急诊医师魏志伟。我要代表本节目给你深深一鞠躬，谢谢。楠姐怎么了？因为他刚才来的时候呢，在那边等的时候，看到我们一个工作人员的脸肿起来，然后问他说怎么了？阿姨公益都是拔智齿，拔了2天了，都一直没有消。结果一跟他用这个奶油桂花手，安尼跟他 X 光嘞哈，他懵了，人家说你现在立刻去急诊去医院，你这可能是蜂窝组织炎。结果一段卡电话来啊，真正蜂窝组织炎，你今嘛这人今嘛得刚才就被叫去医院住院啊，对啊。因为蜂窝组织炎如果不处理会怎样？其实蜂窝性组织炎它是一个软组织的发炎，而且你如果没有处理，它下面可能会化脓，可能会感染得更严重，而且这需要抗生素。这也是人吗？赶快治疗不会啦。对 OK， 好。因为如果今天可能没有遇到魏医师的话，一个拖，那个妹妹会觉得可能就是2天还没消肿啦，所以一进嘛好，再等嘛。一进嘛加油以后哦，那2个拖了可能爱开刀啊。对，而且第一面呢，所以大家要想说为什么我们连这个都会看？其实我们在急诊要面对的就是各种疾病的急诊，所以你想急性心肌梗塞、脑中风，你甚至小朋友的疾病啊，急产、紧急要生产，甚至严重外伤，其实第一线都送到急诊室。所以等于是我们在急诊室守护的医师，等于你得18般武艺样样精通。是，跨领域了。那个魏医师在急诊15年哦，所以是非常非常辛苦的一个工作，而且现在最麻烦的是医护人员人手不够，因为离职很多。我觉得美人姐真的讲到很重要的重点了。其实今天这个医护擂台赛我们会来参加，为什么？
最后一集了，还是要硬着来上。你看我穿着医师袍就来，下班就过来。最主要其实还是我们现在的医疗环境，我们的健保制度也好啊，医疗的环境真的是对前线的医护人员不是那么的友善，所以导致于人的流失非常多。那我们为了要照顾病人的品质，所以我们住院的时候会有一个护病比，就是一个护理师可以照顾多少个病人。可是当你护理师不够的时候，你可以住院的病人没那么多的时候怎么办？其实你还是会生病，所以唯一能够让大家得到医疗处置只剩下急诊。所以其实我们可以体会，就是大家在急诊室等待了很久的那种心情。可是大家要想想，今天医护是跟你们站在一起面对疾病的，而且还有这么多前线的医护人员愿意守在急诊室帮助大家，其实我觉得就是很珍贵啊。对，大家真的是要多一点点的体谅。我们要以那种拯救濒临绝种动物的心情，好不好？来，谢谢我们的急诊室的医师，还有我们所有的医护人员。那所以有时候我们在急诊室，你会想说，哎，为什么我这么不舒服，我又等了这么久？可是你想假设你今天真的有一些危险的状况，难道医护人员不会想要马上去救助你吗？所以其实我们会根据减伤分类来处理病人。所以我们换个角度来说，你今天的等待就是别人活命的机会。听讲恁急诊足侪状况的，对不对？听讲过来调解一寡代志啊。主要是因为急诊是24小时会开着的，所以其实我们比较常遇到类似半夜如果有那个斗殴之类的，有受伤会送来急诊。其实我印象很深刻的是有一次2派人马就是刀光剑影的，结果送来的3个很严重的，因为他们肚子全部都受伤，有肠子跑出来，唯一那个没有东西跑出来，他的刀进去的位置是很可怕的，从肚子贯穿到胸腔啊。大家听了都觉得很可怕，可是当时急救区就我一个医师，送进来之后，两边还在吵架，有刀在里面，然后肠子在外面，他还可以吵架。那种没有立即生命危险呐。有时候更不一样，有时候是看刀有没有拔啦。对所以其实对我们来说，这么严重居然还可以吵架，所以我后来也理解了一件事情，就是其实肚子只是装内脏的容器而已啦，它只是容器破掉而已。是。就还没哦，就还没。对啊，所以说起来，急诊室的医生其实要比很多医生来讲，他更有稳定度，情绪上。其实我觉得你要能够面临各式各样的状况，而且你心理素质要够强。例如说，你常常会面临到你的同类可能在你面前死亡，你可能努力了急救没有效，像刚刚那个刀光剑影肠子掉出来，我们看到了，可能早上还要大家一起约去喝粉肠汤，因为我们要能够克服这种心理的，对。我这样描述好像不是很恰当，但这个确实是一种方法，而且还编词还说，我想起就爱讲老短的。对啊。那你今天要带来什么歌曲？沙咪沙粒。哇，因为习惯了，带来嘛沙咪沙记不可，对吧？不是，我只会这一首。而且他也是最后一关，所以他只要一首就可以了。好啊，一珍姐嘞，我带来这首阿吉拉的《好歹拢是命》。好，来，掌声欢迎。光线渐渐照入，无开灯的窗。空空的酒杯，装着满满的相思。你的形影虽然离开，但是我的心内犹原拢是你。想你三暝三日，对头甲尾甲你想一摆，明知影无彩工，风吹草动嘛心叮当。想你三暝三日，一点一滴安怎放袂记？予你带走的我的灵魂，只有时随风乱浮飞。想
做草动嘛心叮当，想你三暝三日，一点一滴安怎放袂记？予你带走的我的灵魂，只有失去，随风乱浮飞。谢谢魏志伟。接下来刘依玲带来的歌曲是《好摆拢是命》。一声，为何我细雨声？亲像野狗命，天地这呢大，虽然无生命，找无一条路，予阮行。笑一声，爱情啊，陪牛也陪阮到无声。为何天公啊，要来糟蹋我，将我的希望来拆散？好摆拢是命，我的灵魂来行，这一切到底是我。人是做一款命，好摆拢是命，我的灵魂来行，这一切到底是我的命，叹一声，一命路，一款人是做一款命。谢谢刘依玲。好，马上请建伟老师来为我们做讲评。我们先讲志伟，这个我觉得整个歌听下来，其实可以感觉到你从中可以释放一些你生活上的压力。然后虽然可以听得出来有一些技巧上的东西不是很好，可是整体感觉上是很舒服的。我觉得就是支持你多唱，你们辛苦了，谢谢老师。好，然后一珍姐这个老师好，这个实在是太强了，我觉得你的会靠跟那个氛围掌握在一个我觉得唱台语歌最重要的那个有一个侠女的那个个性，就是你的推拉是让人会被你虽然没有真正被你推拉到，但你那个气场是会把我往前往后推拉的。这可能跟你在打针的时候推拉也有一些技巧有关系，我觉得很精准，每一个对，这才叫一针，推得很精准，谢谢。但是精准当中却不失你应该要有的感情，我觉得这个是最厉害的地方。谢谢老师。好，接下来请吴浩哲老师讲评。好，依林老师好。真的，我觉得这首歌是我听过你唱几次的歌里面，我觉得这首歌是最好的一次。因为我觉得这首歌你没有太炫技啊，但是你唱出这首歌是你对人生的一些看法跟真诚的感觉，我觉得诚意很重要啊。然后你这首歌，我觉得唱出你心里面最真诚的感觉，我很感动。然后觉得最后一次了，我希望你可以去参加别的组别，我还可以再听到你唱歌。我觉得这是大家都很希望的事情啊。
谢谢老师。接下来我们请阿德老师为我们做讲评。志伟啊，志伟，我觉得你刚才听你讲的那些你在工作上的一些画面啊，然后到你唱歌的时候，我突然觉得你像个蜘蛛人一样，就咻咻咻到处去救人，连来参加比赛也是咻一下子一点，就讲了那么多的故事以后，立刻要进入唱歌的情绪。但是你在唱歌的时候，我突然有一种感觉，你的内心啊，跟你语言表达出来那种在急诊室那种力求镇定的感觉，其实落差很大。就其实你是非常随着那个情境里面，就是一直在波动的这是在你在唱歌的时候是非常明显。尤其你今天选了这个沙美沙莉的就更可以用你这种方式来唱歌。你想说一个人等一个人沙美沙莉的时候，等到精疲力竭的时候，然后唱这个歌，然后情意满满的表达，我觉得很赞。我们来看一下成绩，评审请下分数。来自台中同综合医院急诊室的魏志伟医师，他的成绩来到那么高分，是非常棒的分数，24.1分。OK。要拼我们第一届医护人员擂台组，到底成功不？加油，团体到位，下音来一个。刘依玲、一贞杰的分数，评审请下分数，加油，加油！刘依玲、一贞杰，哇，24.5分，恭喜！非常高的分数谢谢。我们再次谢谢我们的魏医师，谢谢魏医师，谢谢魏医师，谢谢。恭喜刘依玲成为第一届医护人员擂台赛的擂台主。同仁榜企划医护人员擂台赛的初衷是想让辛苦的医护人员有个抒发的管道，不论是唱歌或是职场甘苦谈。确诊病患会由社会局联络我们，然后他们会有派那个防疫计程车送到我们医院来，然后我们就要穿全套防护衣去接，然后洗完也是穿全套防护衣送下去做防疫计程车。对，然后那时候因为疫情的关系，我们很多人都不敢回家，所以我们住在防疫旅馆住了大概2个月，辛苦了。对医护人员来讲，他们这个时间是跟一般上班的时间是不一样的，对不对？不太一样。你在开刀房跟过最久的刀是多久？最久就是加班可以加到12个小时，就上12个小时的刀。站12个小时啊！这跟门诊看起来不太一样，是病人在诊所可能是一进一出，可是急诊室他可能这上一秒病人才进来，下一秒新的病人又进来，所以我们可能手头上有时候就要同时处理10几个病人。除此之外，也希望透过医护人员的分享，可以让观众获得更多医学常识。流鼻血一定是用按鼻翼的地方，按这里大概按个10到15分钟。晒太阳的时候你不要涂抹任何的乳液还是防晒乳液，防晒不能涂，反而让你吸收维他命 D 的效果会更差。把那个毛巾拉紧之后呢，然后双手往下拉，像在健身房做滑轮下拉的动作，非常适合每一个族群最后要谢谢每一位参赛的医护人员，以及在各个角落坚守岗位的白衣天使。也希望大家对于医护人员有更多的体谅与理解，让台湾的医病关系可以越来越好。医护人员擂台赛，我们下次见。我这个日期我记得非常清楚，是在2009年11月5号11点35分，爸爸就是公安意外。中午的时候，妈妈打电话过来说，爸爸受伤了，然后医生告知我说要截小臂。我爸爸说，我不能截肢，我的手还可以动。从恢复室出来的时候，他第一句话跟我讲说，他还是给我截肢。我想要借由这一首歌，告诉爸爸说，以后不要再把手藏起来，要告诉我是想告诉人家，我爸爸是很勇敢的人。精彩内容都在后礼拜同一个时间，全台唯一台语歌唱比赛节目《超级红人榜》。本节目由万事一冷气冠名赞助播出。